这绝对是荒野建造的天花板。男人徒手在河岸开凿宽阔的宅基地，利用自学土木工程技术搭建出豪华庇护所。室内不仅配备壁炉持续供暖做饭，还自己手搓高端大气的实木家居。饿了就通过自制的闹铃捕鱼器，轻松捕获一大堆野生河鲜，完美诠释了什么是野外生存教科书。酷爱钓鱼的老马无意间发现一处黄金钓位，他的建造基因立即开始躁动，当即决定在此安家落户，钓他个地老天荒。首先把上面的杂草给清理干净，平台的地形终于得以显现。虽然现在看起来略显狭小，但是只要向内开凿岩壁，就能拓展出更多空间。只见老马掏出随身携带的凿子和锤斧，一锤一凿间碎石飞溅，岩屑纷飞，岩壁也在逐渐向内延伸，而凿下的石块正好可以堆垒于岸边，从而修砌出坚固的护坡，以抵御河水冲刷。随着岩壁层层推进，平台日益开阔，老马将石块巧妙堆叠，垒砌成错落有致的阶梯式地基。